今天天气阴冷，我冒着严寒依然来到鸟市寻找鸟趣。首先见到的是吉隆芙蓉鸟，可能是天气的原因，这里只有很少的几笼，笼子上都缠着保温薄膜，一只只芙蓉鸟都抱着膀子缩着头，不是那么的欢快。忽然一阵清脆的连口芙蓉鸟叫声吸引了我，原来旁边的树上也挂着一笼芙蓉鸟，笼子里的芙蓉鸟非常的精致漂亮，黄身白翅尖白尾巴，粉嫩的短嘴和长腿，显得是那么的修长和协调。在这么冷的天气里，不像其他鸟一样抱膀缩头一动不动，而它一会儿昂首挺立地站在溪杠上，引脖欢唱，一会儿又在笼子里蹦上跳下，非常活泼，一刻也不闲着。当他连口欢唱的时候，声音非常的响亮、清脆、婉转，就像林间的泉水叮铃铃地缓缓流淌。静静地听起来是那么的悦耳动听，给这寒冷的冬天带来了丝丝的暖意和对美好春天的向往。